你看这样的摆臂，咱们是没法单独更换脚套，因为球头已经锁框，房车这已经锁坏。这台奥迪车专门从苏州过来找咱们做小设备的，结果咱们做了个全方位的检查，发现发动机与变箱中间存在大量生机油，像奥迪车的2.4、2.5、2.8、3.0，只要是微型6缸车，这个点生机油都是机滤底砖变形导致的。我们给客户换个机滤底砖，就可以解决这台车的生机油问题。另外，我们在路时候发现这台车的底盘特别松散，我们进行了底盘的分拣。这是我们拆下来2个下弯臂脚套，已经出现了漏油或者开裂现象。球头没有损坏，咱们单独更换脚套就可以搞定。在拆解上摆臂的时候，4个摆臂里面的3个摆臂球头都出现了锁框或者开裂现象，我们只能更换摆臂左侧。就是这一个球头没有损坏，我们可以单独更换脚套。脚套更换之后，我们这个小设备也就结束了。